baby 的到来让我们同力生辉。今天会以一个特殊的方式来欢迎 baby， 是需要你们7个人瞒着 baby 完成4项隐形任务。baby 所在的队，你们每一环节都必须输，每完成一项暗线任务就可以为他赢得2份礼物。如果有一项任务没有完成，可能你们当中会有成员没有礼物送，所以今天需要大家密切配合，每个人的表现都至关重要。我觉得我们这一队有3个内奸，有3个内奸。 欢迎大家来到海昌海洋公园极地馆。今天是不是有黑衣人啊？内奸在哪里？是不是有铃铛人啊？我相信节目组是有很多暗线给了我们的。今天表面上的最终任务是两队撕名牌大战，但是你们的暗线任务就是，所有人都要当着 baby 的面被别人撕掉，或者被他撕掉。在大家出发之前。 你们面前有8辆共享单车原创者和领骑者的 OFO 小黄车，现在大家可以找到对应的车牌，认领自己的车。现在就找 OFO 小黄车。为什么给我选了一辆这么小的车啊？哎，这个真的是我的生日哎！哎，我要垫脚才得到啊！哎，骑在自行车上看我的大长腿，还有谁？ 天晓，这个大长腿厉害了，朋友们。这个，哎，你的手表型这个大长腿不厉害吗？现在给大家送上的是前后2000万、拍照更清晰的 OPPO R11 拍照手机，用这台手机进行解锁。小迪，小迪，快口播的时候到了。小迪发一台，口播一台。这有密码吗？这是？你点 OPPO， 完了以后，就有个密码，你就用这个密码就行了。怎么解锁了？就是你扫这二维码，就像这样。 1、2、3，走你！这个自行车啊，我开锁，很久没有骑了。同志们，出发吗？各位，预备，起，Go！阻拦你 OK 了吗？3、2、1，请摘眼罩。 游戏开始了，我就在现在呢，让同城的朋友都知道我在干啥。哦，快手的朋友，你们好啊！大连的朋友，你们好啊！我在这里看到我的兄弟海龟。啊，今天我要好好保护我的兄弟们。真的，今天实在是情况比较危机。我决定今天我要一上来就开始撕。觉得这企鹅衣服倒是可以穿一点。快跑！走走走走走。谁啊？你车过来。女权，我帮你拦住他。没有，三个 OK， 我们三个在，你敢就撕我们。来啊！ 来啊！你们所有人都要当着 baby 的面被别人撕掉，或者被他撕掉。baby 缠住他。落地。啊！ 啊！为什么？真死了啊！你真的死了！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如果我们两个都撕不了大黑牛的话，那就违法，就没法再撕了。 啊，baby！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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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陈哥也 out 了。不知道我们今天做的这个计划还算不算成功？刚阻拦太大意了，我们都没商量好再冲出去了。要不然我觉得我们阻拦是牺牲不了了。可以呀、啊，可以呀、啊，还行。小海面给力量，我们去找他们吧。好，走。Yes。可以摸啊，我就随便摸一下。哎，摸一下。不要紧。哦，这种感觉。像个塑料，就跟气球一样。还有吃是吗？吃的，要吃的，梦就要吃的。想要亲吻你一下，哎，把脸蛋稍微靠近一点。唱歌，好，很好，哎，呜呜呜！哇，他怎么这么兴奋？这真的是戳，摸摸摸摸摸，好多下的亲亲，好可爱。这白金，大白金，这白金，大白金。我看，我看，我看。Yes. 啊啊啊！我是真的想摸一下。啊！立马把你撕了！啊！这简直哇，太厉害了！你是一点没察觉到吗？没察觉到。还有谁？还有热巴和小度呀。一切都在我们的计划之中。怎么的就剩他们俩了？这天我们要输啊。哎呀哎呀哎。能看见吗？可以，这有这有。当当当当当。嘿。剩下小鹿和热巴轻松搞定，热巴交给你，我们俩弄小鹿，结束了。好的，今天的游戏 game over。 来来，快点，其实真的要去找他，我不仅要跟小鹿说一下，我还得跟小迪说一下，我找他们。现在你们属于只剩下你们俩，我们只能两兄一老。对，然后又不能那么假，对吧？偷袭。对，偷袭是很重要。还有就是你来缠斗，你来撕。那 baby 姐呢？不，她要上来怎么办？所以比如说上下楼的关系是这样，就比如她在楼上看见了，你明白吗？或在远处看见了，撕完就跑，不要说任何话，大家就跑。这是一场戏，你其实把这场戏演了。
分开出去，有的去上面，有的去下面，我去下面。演了，就是演了啊。这种我真的演不了，我真的演不了。Long time no see， 可以结束这一场友谊的聚会了，怎么样，小鹿？哎，超光了！难道不要聊一下吗？下来单挑一把吧。不用，我们上去吧。我们上来也可以啊。怎么还上来？昨天做点伤。来吧，干吧，小鹿。来吧。No。怎么样？你们上来还是我们下来？拒绝！你们先不要乱动。你们看到这里有个人吗？啥人啊？这儿。你看人在那个雨里边。这个吗？哎，他一直在游啊，没问题。差点偷袭到，被他发现了。加油！正常啊！好大劲儿，刚才。你能不能认真一点，看着？刚走那么慢，以你的速度下来，绝对来得及。就那个台阶有多小吗？一颗一颗的，我真的是。多说说话，啊，受不了，受不了，放心吧，我们赢面还是很大的，你小心的大明白。我们现在又是大明牌，你还是不能这么玩心中。我认真了，我认真了。时间差正好，凯凯有点太放松了。别去二对二了，二对二以后你尽量的去把凯哥撕了，他肯定会让你撕的。完了，我故意就会把我的背，在跟你纠缠的同时，我会让给 baby 姐。你跟谁纠缠的时候？跟凯哥纠缠？对，我跟凯哥纠， 我跟凯哥纠缠的时候，你突然跑过去把他撕的时候， baby 姐肯定会看到我，把我也撕了。就同时，我和凯哥同时啊，就剩你们俩一男一女，就很简单了。为什么会有这样的结局？靠你啊！Oh my god！等一下，我腿有点软。Oh my god！
这实在是太可怕了，真的。我真的不太会这样。我的心跳，我老想着。他们跑什么呀？听到声音了。啊！哇塞！别跑了，来吧。二对二了，真的。二对二。好久没有撕名牌了耶！我觉得混战吧，混战比较好。混战吧，别紧张，热巴，刚来跑男，就玩这么狠。确实要教你一下，什么是真正的撕名牌。这样护着没法玩了。我们的战术啊，真假的？所以你得先撕我才行啊！你得先撕我才行。来吧！小心。起作用了，走了，只剩你了，靠你了，靠你了，靠你了，怎么会这样？尽量的去把凯哥撕了，丽姐肯定看到我，那我也撕了。就同时，我和凯哥同时啊，就剩你们俩另外一个。为什么？你要逃吗？还是？See you later。贝贝姐摁住他的名牌没法撕啊，完全摁死了。我看这戏不好圆了。怎么会这样 ？Oh my god！ 想一下，把卡卡撕了，他肯定会让你撕的，就很简单了。这是一场戏，我觉得把这场戏演好像很难，就是演了。靠你了，靠你了，靠你了！前后2000万，拍照更清晰的全新拍照手机 OPPO 21，记录世界，记录你。5亿人都在玩的快手 APP， 邀您马上回来。浓醇美味尽在安慕希，本栏目由希腊好酸奶安慕希独家冠名。前后2000万，拍照更清晰，参与互动赢取全新拍照手机 OPPO 21，奔跑吧明星座驾，由 SUV 驾控专家奇瑞瑞虎7耀目呈现，极致音效，极致画面，夏普互联网电视与世界较真赞助播出。本栏目由共享单车的原创者和领骑者 OFO 小黄车特别支持。啊！哎呀，你怎么 out 了？哎，你们怎么聊的？你们是什么战术？你们是什么战术啊？那后来我们变成二对二。对啊，二对二以后呢？你不可应该被撕掉啊！Baby 姐抓住她名牌，我撕不下来，她也只能把我撕了。凯凯就很难办。
那只能他们自己演，一个一个单挑，他只能演，那我们没法玩。我们的隐藏任务是必须留住 baby 一个人，那郑恺怎么演啊？他要被你撕掉，就直接单挑，让你一只手。baby， 啊？哎，你在哪儿啊？我找不着热巴在哪儿。那边吧。那边吗？那边没有。找一找。热巴。你从哪里冒出来的？你太草率了。No。那就只剩我们两个了。为什么？郑恺，二。No。啊！最近太草率了。清晰的全新拍照手机 OPPO 21，记录世界，记录你，五亿人都在玩的快手 APP， 邀您马上回来。更多浓醇美味尽在安慕希，本栏目由希腊好酸奶安慕希独家冠名。本节目由前后两千万拍照更清晰的全新拍照手机 OPPO 21特约。记录世界，记录你。本节目由有趣生活分享平台快手 APP 特约，奔跑吧明星座驾，由 SUV 驾控专家奇瑞瑞虎七耀目呈现。节目指定主题乐园，方特，方特成就欢乐梦想。告诉我们是逆袭成功好不好？热巴表情有点不开心哎。我不开心吗？没有。一般这种不开心的都是赢的。难道我们大反转了吗？小弟现在肯定不知道自己该怎么办，都不知道怎么玩。小弟很紧张。哎，不用猜，玻璃看得见。赢了一整天，我们太不容易了，又怎么了？我们大名牌又怎样？就是啊，恭喜！
Baby 带领的黄队获得了今天的胜利。那现在请裁判上今天的奖品。金币。哇塞！啊，好可爱。金什么？每人都有一份，除了 Baby， 除了 Baby。啊？为什么？啊？为什么？为什么我赢了什么都没有 ？Baby， 这是你的奖，来。今天跟 Baby 说一句话，四个字：被耍快乐。今天是没有红队和黄队，我们是一个队，只有你是一个队，是一个队。他明白了，明白了，就明白了，非常难，非常简单。难怪这么好撕。你不觉得你今天见证了每一个人都能被撕掉的时刻吗？是我们安排好的。耶！是这样的，今天我们是一次特别欢迎你回家的方式，所有的兄弟团成员都在骗你。这不是欢迎我回家的。这是的，是是的。兄弟团们虽然瞒着你完成了很多暗线的任务，但其实他们完成这些任务都是为你赢得最后的大奖。又反转！我们每输一轮，你就多一份礼物。Yeah. 对，我们每一轮你就多一份礼物。拿礼物去，所以一定要全输。哇，好感动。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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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是一个泡脚桶，这是我媳妇儿专门叮嘱了，一家三口可以泡脚。还有玫瑰花，这是一个摇摇马，这个正实用。对，我送的礼物呢，就是今天正好 baby 呢在车上跟我聊，就是我们俩交流这孩子的问题嘛。他说有没有请育儿嫂呢？这就是育儿书了，你自己也要知道这个知识，然后才能告诉。人家说第一个孩子看书养，第二个孩子当猪养。啊，真的？你应该是第二个孩子吧？好，来来来来，你的 baby 可以打上成长的手印。脚印，哎呀，就可以挂起来了。这个太好了，这个正实用。小孩现在最喜欢看这种颜色鲜艳的东西，你知道吗？哇塞，好感动！我的这个是给小海绵。鹿晗哥哥果然好写。我这个是辅食机，哇，就是把饭什么的，这个月就改成鱼，对对对，过一段时间就可以用了。这个是最好的，我其实在网上查了，差点买。这就是。我们想念你和欢迎你，我们回家的欢迎 baby， 欢迎 baby， welcome back， welcome back running， 还有一份礼物，还有一份礼物，还有。前后两千万，拍照更清晰的全新拍照手机 OPPO 21，记录世界，记录你，五亿人都在玩的快手 APP， 邀您马上回来。前后两千万，拍照更清晰，参与互动赢取全新拍照手机 OPPO 21。还有一份礼物，还有一份礼物。哇！Baby, oh, 漂亮的焦糖蛋糕。Yeah. 欢迎回来 ，Welcome back。你今天送的不一样东西，为什么？为什么呢？因为你们都把注意力关注在孩子上，我觉得我要把注意力关注在 baby 上。不管他生不生 baby， 他依然还是貌美如花，还是我们心目中的小 baby。Yeah.想到是这样的结局，我怎么就在想说前半段怎么这么不顺，然后到后半段怎么就这么顺，大黑牛就给我们这么死了，然后小鹿就给我们这么死了，呀，原来是这个样子。谢谢，今天你们这样玩我，我都记在小本本上了。啊，记在我的感恩小本本上了。我在车上问过 baby， 有一句话特别让我感触很深，我们俩都没看对方。然后就悄悄说了句，我们挺想你的。然后 baby 说我也想你们。
就是两句讲吧。Baby 的到来，让我们同气同悲，完璧归赵。我只想和你牵着手在月下荡荡。你说我是你的超级英雄，偶尔也可穿你的出气筒。没有关系，涛哥，我们团结一致。可以的。涛哥，坐你身边的萤火虫。